你知道吗？网络上疯传的无薪假根本不存在，法律正确名称叫减班休息。重点来了，雇主敢逼你签这份协议，这4件是打死不能让。第一条铁律，薪水底线，就算减班，每天工资也不能低于基本工资，少1毛钱直接检举。第二招，守住劳退，老板跟你说劳退金要跟着减，直接拍桌。劳退提拨比例照原本薪资算，半毛不准扣。第三关，白纸黑字，口头答应都不算数，没签书面协议就让你休假，那是违法解雇。现在就打开手机录音。最后大招在这，被坑了就打1955劳工专线，全台劳工局免费帮你讨薪。